松开。那我松开了，你跑了怎么办？我不跑，你松开。那你说好了，不跑了。说好了，不跑。不行，你肯定是骗我的。你要是再不松开的话，我就咬舌自尽了。我咬了啊。别乱来啊。什么年代了，还真的有人咬舌自尽啊。你给我一分钟时间行吗？说吧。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其实走了就不用再回来了。我之所以会离开，是因为家里真的出了急事，我必须得走。急事需要去酒店吗？酒店？你怎么会？我怎么会知道？我不知道的事情已经太多了。失忆什么时候好的？腿伤也是骗我的。哦，不对，是从一开始就在骗我。为了那5%的股份，林总演得挺辛苦的。艾丽只是我的下属，有很多事情没有及时告诉你是我不对。腿伤好了，装残也是我混蛋。但是我对你的感情一直都是真的。爸，不管你现在在哪儿，马上给我滚回来。海欣，你等等我，我很快就回来。好。说话算话。开张。幼稚。这都是你教我的，不许耍赖。你拿我鞋干什么？我收起来，万一你跑了。我快吓死了！你什么时候长明白了？你回去告诉凌月，医药费还有欠他的钱，我都会还给他的。跟我们走吧。走吧。哎，医药费我给行不行？能不能不走啊？哎，凌月会埋怨我的。什么意思啊？女孩的房间，男人不能随便进。我是顾安心的哥哥，你是谁啊？我是他的命中注定，我已经在这睡了很多次了。说话小心一点。你们两个都是男生，都不方便，等等安心小姐吧。堂堂的林氏总集团的公子，在别人家里这样耍无赖不太合适。这个沙发的使用权早就归我了。那个杯子是我的，这么巧。那个杯子是安心的。哥，这位林总口口声声说要见你。我跟他该说的都已经说了，现在没有什么要说的了。我就是想来见见你。现在见过了，你可以走了。走吧。
正好我也饿了，一起吧。我们去吃苍蝇馆子，你也要去吗？苍蝇？对，就是那种很多细菌啊、灰尘啊、苍蝇啊到处飞，吃着吃着饭的时候，说不定从天花板上就会掉下一个什么东西下来，你还要去吃吗？哎呀呀呀！我喜欢苍蝇。我们不喜欢。我觉得你现在就像一只苍蝇一样，每天在我身边嗡嗡嗡的飞。你去吃吧，我不吃了。我不去了，你别饿着自己。安心小姐，林总也是一份好意。走吧，不送。好嘞。喂。喂，顾先生吗？您这边有个快递，请来物业取一下。快递？哦，好，那我一会儿来拿。顾安生说，不等我就过来取。是您交代说要等郭安生走了之后我们才过去的。吃了我做的饭，转眼就不认账了。没吃，扔掉了。你随便你。没空招待你。我肯定像当自己家一样，不用招待我。你倒是还挺不客气的，就把这当自己家了。有你在的地方就是我的家呀。不是，我寻思着，我们才认识几个月，也没有这么亲近吧。有些人虽然刚认识，但却感觉认识了很久。你没有这种感觉吗？我洗碗去了，我帮你洗啊。我不要你帮我洗。那我帮你捋袖子。我不用。不用。不管你怎么推开我，我都有一百种方式接近你。